一只猫养了1个多月，前主人突然说要把猫要回去。猫咪7月初到的网友家，刚开始的那会儿，大家聊得还算不错。猫咪刚到新家会害怕，一直躲起来。过了2周，前主人又来问猫咪怎么样。在网友的细心照顾下，猫咪变得粘人又听话。前主人看了还会夸猫咪养得好。谁知道前几天突然发消息，提出要把猫要回，说猫是前男友送的，现在分手了，他想要回了。网友提出自己去和对方前男友说，却被一句没用的回绝，还说自己当初是情绪上头才卖的猫，希望网友可以理解他。可是网友和猫这1个月都有感情了，谁来理解网友？谁来理解小猫啊？还强调前男友很喜欢猫，真的那么喜欢，分手咋不把猫带走呢？前主人发现猫要不回来了，急了，说什么价格不符可以要回，拜托，价格是你自己定的，现在又说不符，打谁脸呢？猫咪如果真的被前主人要回去，指不定被送到哪里去呢，毕竟当初猫说卖就卖呀。大家都是成年人，要对自己说的话做的事情负责啊。关注喵君，有后续第一时间更新。